更刻板印象的台湾教室，但愿你以后不需要讨好和那个勇敢尝试啦。行万里路和读万卷书都是带着雄心壮志啦。上海话。有有没？有有有。你不需要讨好，要勇敢尝试。不行不行不行。好难好难好难，有不可啊，不可不可不可，这超级不合理。于是在慢慢变得完整，思念在发生，总有人值得你跨越山水完成，一同分享岁月和星辰，我确信确先给大家说个好消息，2024周深9.29赫兹巡回演唱会苏州站已经确定加场时间，暂定为11月9日至10日两天连开。突然发现周深后面的加场都是两天连开，重庆10月6日至7日，苏州11月9日至10日，南宁12月6日至7日，大家提前做好规划哦。说到周深演唱会，沈阳站9月7日就要开唱，然后接下来就是鸟巢了。主办方在北京三里屯通营中心三连屏投放了周深应援视频，再为大家分享一个活动，请大家为周深投票，那就是2024微博音乐盛典线上活动正式开启。活动分别为歌曲、MV、演唱会、人物演出、IP 五大板块，大家可以分别去投票推荐。比如年度歌曲板块，目前周深歌曲《嗨》暂列第6；年度 MV 板块，周深《蜃楼》暂列第3；年度演唱会板块中，2024周深9.29赫兹巡回演唱会暂列第3；年度人物周深暂列第6。大家可以在8月29日至9月17日每日进行推荐，每天每个赛道各有一次推荐次数，连续3天推�荐基础次数将会变为3次，连续7天基础推荐次数将会变为5次。另外，周深新歌预告，9月1日上午10点，周深将有一首新歌上线。再说一下周深演唱会贴心细节，周深总担心在演唱会上没有好好照顾到他的歌迷们，他觉得歌迷们大老远跑来看他的演唱会不容易，一定要把他们照顾好。殊不知他已经做得非常非常周到，非常好了。歌迷们是一个个的 ID， 或者是一条条留言，或者是一个个故事，但演唱会中你发现这些留言 ID 故事都有温度。我觉得以前我们很像就是最熟悉的陌生人，但是不知道他会来跑到那么远的地方来见你，无论是动车延误或者是飞机延误或者那么热的天气，所以就是我在想的是我一定要好好的照顾大家，我想要做更多，但后面发现你们给我的永远都要多的多的多的多。周深真的不会营销自己。8月22日，周深工作室发了南京演唱会的 vlog，有这么一秒的镜头拍摄到了演唱会现场的降温机，还有之前的演唱会配置、音响、舞美、百米大屏，这些都是媒体发出来的，还有每一场特别用心的伴手礼，这些周深或者工作室从来没有宣传过，都是媒体爆出来或者粉丝后面才发现的细节，他一直在背后默默做了非常多照顾歌迷的事情。现场布置了各种降温设备，内场却配备了84台风扇，还有很多冰桶，还有6万个冰袋，现场地板上还放置了大面积的冰块，看上去还装了大型喷雾机和冰块水泡机，环廊通道的空调全程开放。现场的歌迷说，怪不得那天40度也没有想象中那么难熬，甚至时不时还有一阵阵凉风吹过来，原来一切都是周深安排的。真的去周深的演唱会，自己根本不需要准备什么，下雨天周深会给你准备好质量好的雨衣，高温天气怕你中暑，现场有不限量的冰袋，还有扇子、冰凉贴、驱蚊虫，而且一场比一场多，每场还有限定的小惊喜，每个细节都
都是他爱你的证据。他从来都是低调做事，从不营销，也从不是靠嘴说说的，一直在默默做事。周深真的太好了。第一个大家想到的是西湖以及西湖醋，但是就是我们外地人，就以前我从小就觉得，哎呀，我真的好想去看一下断桥，真的很想去看一下西湖，因为有一个特别美丽的神话故事，它叫做，被拍成了电视剧，它里面的片头曲叫做《千年等一回》，我很开心，我们的相见，我只等了十年，但是我也相信一定是。就怎么说，我们从当中走的路绝对也不比他们千年等一回走的少，所以谢谢你们走过来愿意跟我相遇，谢谢。那等前面的小朋友一起啊，你们是一起来的吗？哦，他们是你的两个宝宝。哎，后面谢谢。好，那你们三位旁边这位不会是整整齐齐起来，嘿，少管我好不好？哇，小新女士好幸福，你们怎么这么好？是谁提出先要来看我演唱会的？他们都穿的是一系列的衣服，一起提出，全家都喜欢我。今天这一场知足了，你们自己玩吧。那全家人要一起喊出最大声音哦。先生怎么称呼啊？小新的先生，好棒。宝宝怎么称呼？小朋友，小男孩啊，小明应该怎么称呼？给我简单点的名字。圆圆，哦，小妹妹呢？秘密。Kimi。哇啊啊！我要听，我要听。是那个 Kimi。所以这位先生怎么称呼？好的，你是背后的男人。好没有默契的一家人。广州的。刚才漫过人生路，你有跟着唱吗？要说你诚实呢，你摇了个头；要说你不诚实呢，你后面又点了个头。啊，你不熟悉，你作为一个广东的明星。好的，那你听我的歌听多久了？十年。叫你小心。我以为是你让我小心，我还说好贴心的朋友，小心你好。